商业化的医院，病人是医院自动送上门的人矿，病人是各大医院互抢的唐僧肉。您相信以下的说法吗？医院真实的写真，一个医生的亲身经历，请耐心看完吧。人的生老病最终都会死，我们能为自己做怎样的选择呢？一个金钱化社会的残酷现实，有多少癌症病人成了唐僧肉？出于求生的本能，每一个癌症患者都不甘心坐以待毙。殊不知，他们的求生欲望与求治要求，竟让自己成为某些不良医院各科室之间抢夺的唐僧肉。一位年轻医生的自述，让我们看到了其中的秘密。2009年，从 XX 医科大学肿瘤专业研究生毕业后，幸运地成为 XX 医院肿瘤科的医生。工作第一天，我穿白大褂和主任一起查房。查房一上午，共有40多个癌症病人，他们病情各不相同。相同的是，对我们的话都言听计从。第二天上午，我接诊了一个肝癌晚期的老人，看他的影像子，癌细胞已经全身转移，没有治疗价值了。再说，从老人的穿着来看，家境并不太好，更没必要白花钱了。出于好心，我把老人的女儿叫到办公室，建议她放弃治疗。老人的女儿放声大哭，伤心地把老人带走了。不料，一个星期之后，我意外地发现老人竟然被收住院了。护士长告诉我，老人回家后不甘心等死，把自己的房子卖了30万，又挂了肿瘤科的一个专家号此求治，当即就被专家收住院了。护士长还悄悄告诉我，老人还在病房里说，你医德不行，自己没本事治他的病，就让他回家等死。2009年11月底，我们肿瘤科发奖金时，平均一个人没多少钱。主任的话音一落，大家的目光就齐刷刷地投向我，我脸上立即火辣辣的。主任关上门，给我们开了个秘密会议。医院实行的是绩效考核，收入减去成本再乘以提成的百分比，才是科室的奖金。他故意顿了顿，说，无需我多解释了吧。你们用几毛钱的便宜药，那是你们的自由。不过，你不能把自己当成菩萨下凡，让大家陪你喝西北风。这件事没过几天，病房就住进一个患前列腺癌的退休人士，癌细胞也已经转移腹腔了。有了前面的教训，我试探性地找他的妻子谈话。我建议用相对好一点的药物，因这样能提高病人生存的品质。我的话音未落，他的妻子就像鸡啄米似的点头。什么药好就用什么药，我舍得给我们家老张花钱。有了这句话，我放开了手脚，什么药贵就上什么药。最后，老人在病房里住了2个月，共花费了40万元，最终还是死了。我心里有鬼，自觉愧对老人。可令我哭笑不得的是，家属办完后事，竟专门给我送来一面锦旗，说我把病人当亲人，努力提高了癌症晚期病人的生活品质。2010年2月，我接诊了一个早期肺癌病人，觉得他有手术必要，于是就介绍给了胸腔外科一个医生。没想到病人手术之后，胸腔外科医生专门请我吃了顿饭，并给了我一个大大的红包。我不要拿，他却说，这是你应该得的，以后我那边若有要做化疗的病人，也会介绍给你，我们俩长期合作。然后他还以过来人的身份教育我，你是刚毕业不久的学生，现在摸清楚肿瘤科的工作流程没有？来个癌症病人的工作基本流程，一，先介绍病患到外科给他们做手术，让外科把手术的钱赚到。二，再把病人转到化疗科化疗。三，然后再转到放疗科放疗。四，等这些科室的钱都赚到了，五，再把病人扔到中医科喝中药。接下来的一件事让我终于验证了这位外科医生的话。有一位癌晚期病人，癌细胞已经腹膜转移，可还是被转到普通外科做了手术，术后又转到肿瘤科化疗、放疗科放疗、中药科和中药，如此折腾3个月，病人就死了。我曾偷偷调出病人的影像资料，一看就发现没有手术必要。更加可笑的是，有一回有过一次合作经历的那位胸腔外科医生，
给我转来一个肺癌术后病人，病人70多岁，早期肺癌，即使不做化疗也可以长期生存。好心告诉病人可以保守治疗的时候，不料病人却质疑我，癌症手术后化疗放疗是常规治疗，若听你的保守治疗，癌症复发了，你负责吗？其实化疗有很大的副作用，尤其是对这种年老体弱的癌症病人来说，副作用更是致命的。勉强挺过4个月疗程的化疗，老人的免疫力就急剧下降，肺癌也随之复发，并出现了脑转移。在家属的强烈要求下，我们又给老人做了伽马刀手术，结果更导致了更大范围的肿瘤转移。如此折腾了1年多，老人终于在痛苦中死去了。医院不疗伤，医生改经商，患者求活命，钱财被掏光，昧住良心，医德已沦丧。这就是现代化医院的写真。心脏科医师声明，收到这电子邮件，送给10个人，大概会有1个人的生命能被保存。看完后请别吝啬，转寄给您的亲朋好友吧。